天兔台风已经减弱为轻度台风，暴风圈也缩小了，预计将会持续减弱。天兔今天速度开始放慢，登陆时间会延后至明天16傍晚左右。登陆热区仍然是屏东至恒春半岛间。天兔登陆之后强度会快速减弱，从台东附近出海后，可能剩下热带低压。虽然天兔的核心小，但还是有颇强的环流雨带。明天16号靠近登陆的过程中，高雄、屏东、台东、花莲仍会有强风大雨，台南、嘉义、南投山区则是间歇强风及大雨，依然不可以轻忽，别小看轻度台风。